一搭相恋换，三弄问七探一探，竹边搭相不庆，请我另类说三弄，弄存事情来播报，再给大伙唠一唠，二胎政策也开放，生和不生都惆怅。生了二胎会累趴，各种机会难参加，农村夫妻生二胎外出打工走不开，柴米油盐酱醋盐，待在家里没有钱，孩子开销压力大，连个孩子都害怕。二胎政策早开放，全国各地都一样，二胎生育多鼓励，也把香火来延续，不孝有三无后大，没有男孩不像话，生和不生都不得，为了香火传后辈。生育政策又改变，年轻夫妻怎么办？生育不生都为难，年轻夫妻苦难言，生了孩子有个伴，各种问题都出现，独生子女一个包，将来问题也不少。独生子女给人讲，孩子独自的成长，一个孩子很轻松，父母的爱也集中，所有精力用身上，重视程度也加强，接受更多的照顾，父母长辈能帮助。培养孩子要金钱，时间精力苦难言，时间精力消耗大，让人感觉很害怕，一个孩子来养育，精力才能够持续，全部放孩子身上，不怕飞短和流长。独生子女没姐妹，凡事自己去面对，沟通能力会缺乏，性格方面会失差，性格孤独和霸道，温良恭俭全忘掉，不善与人去交流，也让父母很发愁。二胎家庭有压力，苦了孩子和自己，不过孩子有个伴，血脉亲情看得见，相互之间有依靠，这些好处都知道，虽然父母压力大，亲情相比不算啥。两个孩子不算少，彼此关系处理好，不能过多去偏爱，父母一定做表率，手心手背都是肉，孩子对错都接受，不能公平去对待，孩子内心受伤害。生育一胎刚刚好，二胎有时也不少，生多生少自己定，孩子再多都有用，孩子健康的成长，良好教育去影响，孩子健康的长大，一胎二胎算个啥，那个算个啥。农民就是累，农民就是累，地球人都知道我做人很狼狈，金钱是玫瑰，是带刺的蓓蕾，让人尝尽缺失的苦水。农民就是累，农民就是累，全世界都知道你赚钱很疲惫，用你的汗水来换真和美，农民受苦受累谁安慰？